这男人疯了，他竟然不想和美女搭档一起在荒野挖金子，现在满脑子只想回家。而更离谱的是，为了能尽早回家，他竟然还懒得去寻找新的矿区，而选择继续在朋友这片贫瘠的矿区里寻宝。作为搭档的小美虽然很不能理解，但只能陪着他继续在这里挖。可让谁也没想到的是，这片矿区竟然没有表面看的那么简单。本赛季的最后一周，两人似乎要发财了。或者现在，今天刚开工没多久，小美就率先拿下1成。这个金子虽然很小，但却让小美满血复活，她的方向是对的。今天怎么说，应该也比老瑞挖的多吧？另一边老瑞这边却开局不利，那探测器线圈裂开了，因为没有备用的，所以只能跟小美打声招呼，然后独自一人跳到最低的城镇。还没赚钱就开始花钱，小美压力有点大，她现在需要找到更多的金块才能把窟窿给补上。时间不知不觉过去1个小时，小美探测器终于发出不错的声音。That's a beauty. 这个金块个头相当不错，估计得有6克左右，应该能补上买线圈的钱了。与此同时，老瑞也回来了。接下来的时间，两人彻底转运了，一颗接一颗的金块不断出现。老瑞和小美坚信他们找到了一处隐藏的宝藏，所以便找到朋友阿杰，将对方的挖掘机借来后，老瑞对黄金出现的地方猛挖。1个小时后，小美拿探测器开始寻宝，这不搜不知道，一搜吓一跳。Oh, look at that. There it is, right there. Yes. 一颗接一颗金块不断出现，格里普的是个头还都不小。但就在两人要更进一步往下挖的时候，挖掘机突然无法启动了，这会挑时候坏。两人互相对视着眼，情绪都十分低落。不过小美想的更多，她担心的是挖掘机损坏要赔给阿杰不少钱。一想到刚刚挖到黄金都要进入别人的口袋，她就更加紧张。幸运的是，这只是挖掘队的老毛病。阿杰到来后，十分轻易的就将其给修好了，并且这一次他并未离开，而选择留下来帮忙。Here we There you go. go. Can you feel any weight? Oh, look at that. That 30 ounces is in trouble now, mate. Look at that Oh one. my god. Well done, Yeah, mate. Whoa. That's a beauty. 一颗大金块的出现，让3人的情绪来到最高。老瑞决定让阿杰体验一下这种感觉，没想到他也找到一颗大金块。Come on. Oh, you beauty. There's another good one. God. Man, that's a chunker. Oh, man. That's Shaking. another big one. Well done, man. Good stuff. 此时阿杰激动的眼泪都快流下来，他在矿区住下来这么久，第一次见到这么多黄金，这一次估计可以回本了。但欢乐时光总是短暂的，转眼1个周过去，老人将所有收获到了电秤上，总共6盎司，186克黄金，不但成功超过了目标，而且还多了一点。这一季两人总收获13盎司，也就是930克黄金，历时6个月。注意一看，眼前这个管道工因为受不了又脏又累、工资又低的工作，和同事辞职来到荒野挖黄金。在旁人眼里，这样的行为似乎有点过于冲动，但实际上，这位名叫谢恩的男人在做管道工之前，曾跟随父亲在荒野淘金过一段时间。不过当时因为设备太过落后，没有稳定的收益，所以不得已才放弃。虽然黄金没有挖到多少，但矿区却保留了下来。如今家庭中弹和日益上涨的黄金价格，让钱决定再赌一把。为此，他还找来了自己朝夕相处的同伴纳尔。叫他来是有2方面原因：一是对方本身就是业余淘金人；二就是对方对技术探测器等高科技设备十分了解。当然，两人的关系也是十分的要好。对于谢恩来说，或许没有比他更适合的人选。谢恩的指引下，迅猛队开车抵达这片尘封多年的矿区。两人先是下车环顾1周，然后便来到车子后面，打开后备箱的门。纳尔拿出了他早已准备好的秘密武器。由于资金有限，他买不起最先进的探测器，但即使这样，依旧花费了不少钱。中等探测器当然也可以用，只是对矿区的黄金含量和寻宝人的耐心有着不小的要求。在正式寻宝之前，纳尔还特地给谢恩示范了一遍如何使用。由于本次行动总投资是1万多美元，都是从银行贷款而来的，所以寻宝队必须尽快找到黄金存在的痕迹。两人拿着技术探测器分头行动，一开始还有点期待，但随着时间流逝，两人开始胡思乱想。转眼时间来到下午，探测器突然变化的声音打断了两人的思绪。谢恩最先有所发现，纳尔也补过来帮忙挖掘。老实讲，他不是特别的开心，因为黄金不是他最先发现的。以他对谢恩的了解，对方肯定会唧唧歪歪。毕竟本次行动所有东西都是5-5分成，这就意味着谁挖的越多，谁就越吃亏。不过幸好，这次让探测器发出异响的并不是黄金，而是一颗小金子。看手中的收获，那是心情复杂。一是他忘了谢恩是第一次使用技术探测器，听不出黄金和技术垃圾的区别；二就是金子的出现，也就意味着他们脚下这片土地很可能被光临过了。纳尔担心并非空穴来风，因为接下来的时间，他们挖出了更多的金属垃圾。只想着，纳尔听到了他熟悉的声音，直接告诉他这一次大概率会是黄金。最后他喊了谢恩帮忙。Shane. What? See colour. See colour. 真的是黄金。谢恩拿着小金粒放在探测器旁边，将探测器发出的声音记在脑中。可以看到，黄金个头虽然很小，但记载来的信息却是无边无际的。又过了2个小时，谢恩也发现了黄金。然而惊讶的是，他这颗金块竟然并未埋在土壤下方，而是静静的躺在表面。可以看到的是，这个小金子个头不算太小。消防队很开心，傍晚时分，他们来到车子跟前，决赛第一天的收获。第一颗小金子重量为0.18盎司，也就是0.55克，按照当时当地的金价算，价值超过了26美元。第二颗小金子重量为2.66克，价值为121美元。如此看来，今天一天的收
收入为147美元。为了找到更多的黄金，谢恩带着纳尔来到了矿区的另一个角落，这里是他和父亲曾经工作过的地方。谢恩坚信父亲当初选择这里没有错，只是设备过于落后，才没有找到黄金。而今时不同往日，两人各自拿出先进的进入探测器开始寻宝。随着搜索范围的一点点扩大，纳尔对进入探测器率先有了反应，声音有点奇怪。杰夫对他一时竟然听不出是进入垃圾还是黄金，看来有必要挖一下看看了。答案很快揭晓，果然不是黄金。这一会儿金属钳，他发出的声音与黄金有点接近，这也是让纳尔无法判断的原因。开局不利，纳尔有点失望，但天色还早，他转头又继续开始工作。后来来到谢恩这边，此时他也有所发现，虽然依旧听不出是不是黄金，但他还是很激动。命运让他再次回到这里，他有种预感自己肯定会有所发现的。不过眼下出来的东西有点让人失望，不是黄金，而是一枚弹壳。转眼时间来到傍晚，两人在回去之前碰头，今天没有任何黄金出现，反而发现了很多铅弹弹壳。或许在矿区荒废的这些年，有人曾光顾过。如果单纯是打猎的话也就算了，但如果是淘金同行的话，那黄金可能就会被偷走了。心不在焉的回到营地后，谢恩和纳尔抓紧时间补充体力。据说此地是纳尔的大本营，他由于淘金的时间就住在这里，因为营地本身就建在矿区里，所以不用出门就可以淘金。因为纳尔去年就在脚底下找到了不少金块。休息了片刻，坐不住的纳尔拿出军用探测器开始闲逛，本以为已经搜过好几遍的地方不会再有发现，但实情讲，探测器还真有了反应，声音听着很像黄金。纳尔激动的弯下腰挖掘，而与此同时，旁边谢恩察觉对方的举动后，也是赶过来帮忙。No way in the world, Jose. Don't do anything. 一会儿出现有点猝不及防，可以看到个头不算太小，估计有指甲盖那么大，重量暂时估不出来，但价值估计得超过180美元了。说起来还真是有点讽刺，本赛季到目前为止最大的收获，竟然不是在寻宝队满怀期待的老矿区。谢恩一时有点尴尬，甚至有点不好意思。回到正题，金矿的出现让纳尔一扫之前的疲惫，但或许让他自己都没有想到的是，很快他的机又发出了声音，这一次听起来也十分像黄金。至少谢恩就在旁边没有离开，纳尔便让他帮忙挖掘。See you somewhere. See you somewhere, Shane. Don't like it. Oh, get disappointed. Oh, you got it, Russell. Look at it. 3 grams. Let's go. 纳尔激动将其丢在嘴里，经过一番清洗，金块藏在土壤下方的样子终于暴露在两人眼前。很明显，个头已经超过了上一颗，价值估计得超过300美元。这下好了，今天2颗金块的出现，让寻宝队彻底提起精神。纳尔开来迷你挖掘机，准备继续寻找金块的踪迹。不得不说，有时候计划真的赶不上变化。第3颗大金块出现在房侧的旁边，方向直指营地下方。纳尔和谢恩在开机之余也动起歪心思，当然他们并不想破坏营地，只是稍微便宜一下而已。不过今天太阳已经快要落山，动手肯定是不能动手的，还是先计算一下收获吧。毕竟这次除了他们自己，观众也想知道到底收获了多少黄金。第1颗是3.8克，第2颗是7.4克，第3颗是30.38克。不过第3颗情况特殊，因为黄金和石英石融合到一起，纳尔估算黄金的比例最多也就一半，差不多15克左右。这样一来，今天总收获就是26.2克，按照当时当地的金价算，到手差不多是1472美元，相比于第一天直接翻了10倍。虽然没有到想象中的暴富，但已经让两人看到希望。到底是多重要的事，能让寻宝队不惜听着挖黄金也要去做？你绝对想不到，这俩人竟然在荒野捡到了一台废弃的采矿机，虽然已经锈得不成样子，但现人坚信，只要他们稍微修复一下，就肯定还能用。事实上，关于这台废弃的设备，他已经踩点很久了，只要确认真的无人认领，他们才下定决心将其给拉回来。最后在迷你挖掘机的帮助下，加工机的核心零件成功被卡车给拖走。回去的路上，俩人又兴奋又激动。经过几个小时的长途跋涉，救援队终于抵达营地。刚一下车，他们就迫不及待来到设备跟前仔细查看。见这一路没有任何损伤，他们才放心为设备寻找合适的位置。第一个考虑的要素肯定是水源，所幸寻宝人纳尔挑这里当营地时眼光很长远，旁边就有一个小池子。位置确定下来后，两人就开始盘算重建洗矿工厂需要的其他东西。这不盘算不要紧，一盘算吓一跳。除了他们刚刚拉回来的核心滚筒以外，还有另准备料斗、电源、硫矿槽和水泵。如果全买新的，俩人肯定承担不了。但正所谓只要思想不滑坡，办法总比困难多。现在这2年一直在收集跟淘金有关的废金属，虽然型号和大小都对不上，但只需要纳尔稍微改造一下就可以了。当然，像水泵这种东西肯定是捡不到了，俩人只能买台二手的用。经过2天的改造，小型洗矿工厂终于搭建完毕。但更让人激动的是，竟然一次就点亮了。据说本次总投资为1000多美元，看硫矿槽里急速水流，俩人心中成就感拉满，万事俱备，只欠东风。随后他们立马回到上周发现金块的地方，纳尔驾驶迷你挖掘机将可能还有黄金的矿砂装进小卡车，因为没有装载机，他们只能人力将矿砂丢进洗矿机。更以为淘金大业已经正式步入正轨，但没曾想1个小时后意外还是出现了。由于他们抽的水过于浑浊，所以整个系统都将面临堵塞。寻宝队本想关机进行修理，但环顾四周发现根本没有那么简单。一番折腾后，两人决定先让设备运行几个小时，看能不能出黄金再说。1个小时后，两人关掉机器，开始整理硫矿槽里收获。但没曾想，还没进行最后的人工筛选，就已经看到了黄金，重量和个头都不错。好家伙，没想到这机器还真好用。前前后后忙活了快1个周，马上就要到揭晓答案的时间了。将含金矿砂收上后，纳尔将机器底部的一个装满碎石的盒子拉了出来，这里也要搜一下，大块的黄金都可能被筛选到这里。将其倒在地上后，纳尔拿过探测器扫过，这不扫不知道，一扫吓一跳，还真出金了。这是一个被黄金包裹的石英绳铸成金石英，可以看到石头表面的黄金个头不算小。最后经过称量，本次总收获是19.5克，按照当时当地的计价算，哥俩这一天
天的收入为927美元，不多不少。如果设备每天都带来这个收益，那这个赛季两人肯定能赚大钱。当然，前提是一切顺利。